感谢主，感谢诗班这么美妙的歌声，还有我们的敬拜赞美团，预备我们的心来到主的面前。刚才那几句，耶稣属我，时常在我心。我想到回想起来，神带领我的方式真的是很奇特，也很细心。神用10几年的时间，让我常常有机会站在这里施会，为的是要让我熟悉这个先让我担当一下哈，对不起，为了让我熟悉这个讲台，也为了要让我熟悉这个视野，这个角度看下去，让我今天在这里讲道的时候不会太紧张，这是神的细心。然后神就用了前后3年半的时间，让我有机会接受装备，为的是要教导我一件很重要的功课，就是服侍他的态度，特别是要站在讲台上的服侍，还有在台上的服侍，都要非常的谨慎，非常的慎重。我想这包括我们的诗班，还有我们的敬拜赞美团，我想都一样。站在讲台上的服侍要非常的谨慎。好，今天我们要来看，今天我要分享的题目是安静在暴风之中。我们要从2处经文，就是旧约的大卫跟新约的保罗的2个故事，来看他们怎么样来面对他们人生当中所经历的风暴，还有他们怎么样用他们的方式来处理。从这当中我们来学习。随着故事的发展，我们用3点来看今天的三个点。第一是他常在我的面前，第二个是敏锐于神的方式，第3个是暴风过后的回应。有一个画廊的主人，他有一次他要征求一幅画，一幅能够代表平安，就是 peace 的一幅画。那结果有很多的人就会来应征，要参加这个比赛。在这个很多的画的当中，有一些画就是画的湖光山色，非常的漂亮。在平静的湖面上有一艘船，或者是说在森林的美丽的森林里面呢，有一条幽静的小径。那这些画当然都画得很漂亮，很好。但是这个主人他看了一看，想想，他觉得说，其实这些画都好像是都缺少了一些什么，因为人生的境遇不都是如此的。人生的境遇常常都是有一些风浪的，不是万里无云，不是风平浪静的。所以呢，他只好再继续的等下去，等到他心中的那一幅画来出现。好，接着我们要进入我们的故事当中。第一点我要谈到的是，他常在我面前。我们先来看看大卫所遭遇的风暴。那话说，大卫当他在逃难，在逃扫罗王他追杀的时候呢，他曾经一度寄居在非利神
之下，在亚基王那边。那当有一天，非利士人要跟以色列人打仗，结果大卫呢，他就也带着他的人马，有600个人，也要参加这个打仗。可是大卫这个非利士的这些领袖们呢，就对大卫的忠心有所怀疑，不让他们参加打仗。那大卫就只好就带着他的人马，就回到他所占据的地方，就是喜格拉。可是，在他们离开喜格拉的这段时间，亚玛力人已经趁着他们不在的时候，已经来过了，来把他们这个城等于是烧，就是把整个城烧了，把所有的人都掳去了。这里圣经记载说，城已经烧毁，他们的妻子儿女都被掳去了。大卫和跟随他的人就放声大哭，直哭得没有气力。大卫很干，还有他的这些战士都哭到没有力量了。那大卫的2个妻耶斯列人亚希暖和做过拿巴妻的加密人亚比该也被掳去了。大卫甚是焦急，因为众人为自己的儿女苦恼，说要用石头打死他。大卫是他们的领袖啊，碰到这个情况怎么办？他是领袖，就要负责啊，没有办法。所以对大卫来讲，真的是焦头烂额，雪上加霜。他们还要打死他。我觉得就是说，如果我们家里面曾经遭过小偷的那我遭过小偷，我家以前遭过小偷，也许我们可以体会大卫这时候的感觉的1%而已。有人已经来家里抄过家了。接着我们来看大卫怎么样来面对，怎么样来处置他所面对的这样子无比困难的情况。圣经在第6节、第7节这里记载说，大卫却倚靠耶和华他的神，心里坚固。然后大卫就对亚希米列的儿子祭司亚比亚他说：“请你将以弗得拿过来。”这里这个心理坚固的意思，就是有这种从主里面得到力量、鼓舞的那个意思。所以这个举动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。大卫没有言辞，没有迟言，就是在他生命当中，在他心里面，他常常口中所诉说的：“我的磐石啊，我的避难所，我的山寨。”他马上回到神的面前，向这位神，从这位神的当中得到他心里面的力量。当我在读这一句话的时候，我是用很平静的语气来读这个，请你将以弗得拿过来。但是，也许我们可以试着揣摩一下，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，这当时的情况。如果我们根据前2本，第一个，他之前哭的已经都没有力气了。然后他又从神那里得到力量，所以这时候的这个语气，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，有时候就是有一种叫做 speech act， 就是有语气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揣摩，可以试着，也许是不是那么平静，那也许是有可能是很坚定说，把以弗得拿过来，但是也有可能说一把鼻涕一把眼泪的说，你把以弗得拿过来吧。这个我不知道可能是哪一种情况，我们可以在读圣经的时候呢，用我们的一点想象力去联想啊，去揣摩。这个在经文的范围以内，我们去揣摩，会让我们觉得读得更有趣。说，这时候他是用什么样的口气来讲这句话，也许是会是很有趣的。
好，接下来我们转到另外一个故事，就是保罗所遭遇的事情。在《使徒行传》第16章这里记载，当保罗带着马其顿的呼声，带着异象、圣灵的感动，来到了欧洲的时候，进到了腓立比。他一开始就在腓立比有了一些传福音的成果，他就带领了至少带领了李迪亚一家人信主。但是不久之后呢，因为保罗所传的福音跟当地的人的一些利益有所冲突，不久之后他就遇到了大的风暴了。我们看保罗所面临的什么风暴之后呢？这里说，众人就一同起来攻击他们。官长吩咐剥了他们的衣裳，用棍打了许多棍，便将他们下在监里面，把他们关起来。正嘱咐禁足严谨看守。禁足领了这样的命，就把他们下在内监里两脚上的木狗。带着马其顿的呼声，圣灵的催逼，这样子的意象，来到了这一块地方，怎么一下子就被关起来了呢？各位，我们可以就再加一点想象力。保罗现在是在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外国的地方，这里没有亲戚，也没有朋友可以来看他，没有人知道他被关在这里，可以帮助他。如果我们是想想说，如果说有一天我们也许在哪一个地方，在非洲，在一个人家没有人认识我们地方被关起来的时候，那一种可怕是非常可怕的。所以我们可以试想想看，保罗、西拉在这样情况，到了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，被关在那里，那个感觉非常的难受，非常的恐怖的。那此外，我们也可以从这里学习到的另外一件事情，就是即使我们在做神的事工的时候，也许有时候，当我们是带着意象，带着圣灵的带领，我们在做一件事工的时候，这个过程一样都有可能碰到很大的困难的，这是都有可能的。但是神会应许我们，把我们带到那个目的地，但是这个过程也很有可能会有许多的经历挫折等待我们去克服。这是保罗所面临的风暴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保罗怎么样来面对这样子的风暴。这里说，约在半夜，保罗跟西拉祷告，唱诗赞美神。半夜歌声，我们这时候也可以用一点想象力，用一点联想。保罗跟西拉在半夜的时候，也许肚子很饿，睡不着觉。保罗也许就跟着西拉讲说，睡不着哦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来唱歌吧。就唱着。刚刚那一句是怎么唱的？耶稣属我，就是开始唱了。唱了。希拉，这首是没听过嘞。保罗是这首是新出版的。你很简单，你就跟着我唱就对了。耶稣属我，平静在我心，就唱着唱着。那很奇妙的就是接下来的这一句话，你们看，囚犯也侧耳而听。我看到这句话的时候，我觉得这句话是有很大的重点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联想到什么？保罗在唱的时候，囚犯也侧耳而听。我们用一点联想力，诗班、茂才长老
我们的领队，我联想到说哦，原来监狱布道恩典合唱团这是第一届，他们就在监狱里面布道了，他们在唱诗歌，囚犯就在听了。而且那时候，这个第一届的布道团只有2个团员，一个是保罗，一个是希拉，一个唱 tenor， 一个唱贝斯，也没有指挥，就这样唱起来了。这就是监狱布道，就是我们监狱布道的圣经根据。那时候我们可以想想看，在听说我据我所知是当人肚子空空的，就是唱歌的时候是不能吃得太饱了，肚子空空的时候声音应该是越洪亮的。保罗、希拉肚子饿的、空空的，就唱的诗歌，就这些人就侧耳听他们唱诗歌，他们就在那里监狱布道。想起来真的是很美妙。保罗用这样的机会，利用这样的机会，他用这样的机会来唱诗歌，就有人在那里听。那接下来，我想我们要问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保罗跟大卫，他们是为什么他们能够做这样子的回应？当然不仅仅是因为他们是保罗或者是大卫伟大的人物，他们就会这样做，绝对不是。我们来看，这里是大卫写的诗篇第16篇第8节，这里说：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边，我便不致动摇。神常常在我的面前。然后大卫在诗篇另外一个诗篇25篇，这里也讲到说：我的眼目时常仰望耶和华，时常仰望耶和华，因为他必将我的脚从网罗里拉出来。大卫，神常常在他的面前，这是他生命中、生活中的一部分，他常常做这件事情。在腓立比书第4章6到7节，保罗说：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，神所处理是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。这也像我们刚刚诗歌所唱的，保罗跟大卫，他们就在他们的生活当中，在他们的生命当中，就这样的将他们所讲的、所说的，他们就在他们的生命当中就这样实行出来，就这样做出来。神常在我的面前，以至于他们到了这时候，他们就能够做到这样的事情。我想我们再打岔一下，看另外一个故事，就是但以理的故事。这是我很喜欢的一个先知但以理，就是在大利乌王的时候，他下了一道禁令，就是说，在王以外，如果有人向神或向其他的人求什么，就不要被扔到狮子坑里面。这里记载说，但以理知道这个禁令，盖了玉玺，就到自己家里，他楼上的窗户开向耶路撒冷，一日三次，双膝跪在神面前祷告感谢，与素常一样。我觉得重点就是与素常一样，这里给我们一个很重要的 clue， 一个重要的提醒，与素常一样，就是他今天做的跟昨天、前天跟以前做的就是一样，他就是这么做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如果但以理他在以往的日子不是这样，常常这样在神的面前祷告感谢的话，他今天就做不出来。他今天面临到这么大的困难，面临这么大的挑战，他做不出来。
所以亲近神都已经成为他们的习惯，这就是他们的生活，也盼望这样也是成为我们的习惯。Bill Hybels 这是芝加哥的这个Willow Creek 的这个牧师，我 quote 他的讲的一句话，我觉得这一句话很有意思，就是 Leadership is performance under pressure， 就是领导力啊，一个人的领导力是在当他面临很大的压力的时候展现出来的。我不知道记不记得，或者说有没有听过说，就听过，这是在罗斯福总统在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，在这次要登陆这个诺曼底，登陆1944年要 D-Day 登陆诺曼底的时候，他透过广播向全国的人，全国的美国人，不是发表演说，他是透过广播向全国人祷告。带领全国人向神祷告，求神来帮助我们的军队，帮助我们的人，来保护我们的士兵。透过广播向全国人的祷告，我想这样子的做法其实是有圣经根据的。如果大家还记得的话，就是在犹大国的时候，有一个约沙法王，当他面临摩押门跟亚门人的军队的时候，他面临了非常大的压力，他不知道怎么办。这时候他就怎么做呢？他就带领，他这里圣经记载说，他就带领犹大众人和他们的婴孩、妻子儿女都站到耶和华的面前，向神祷告。Everybody 通通来，连小孩、妻子儿女通通来到神的面前，向神祷告。然后他又设立歌唱的军队走在前面。结果呢？结果圣经记载说，耶和华就派伏兵把这个敌人打败。那另外一个故事就是西西家王的故事，我觉得这个故事也非常的精彩。当西西家王那时候，当他面临这个亚述王西拿基利的时候，他带领的拉伯沙基这个将军来到，带着185000的军队来到耶路撒冷这边要攻打犹大国。亚述军队是以残忍著名的。当他们来到这里的时候，西拿基利还写了一封信，就是辱骂这个永生神的上帝，取笑他们，说你们的神在哪里？你们的神可以帮助保护你们吗？这时候西西家王，当然他非常的压力非常的大，作为一个王，他不知道怎么办，他只有去找以赛亚，然后借着以赛亚的帮助，他们就来到神的面前，把这一封信摊在神的面前，摆在神的面前，向神祷告说：神啊，我不知道要怎么办呢？这么大的军队，这么残忍的敌人来到你的面前，而且他们向你辱骂，怎么办？结果他这样做以后，神用一个方法，在历代志下第32章第20节，如果你们有机会可以去翻看，神就派一个使者。请我们记住，这里讲到这是仔细的念，神派一个使者进到敌人营中，把185000人通通杀死。万军之耶和华只派一个就够了。万军之耶和华，万军之耶和华，我只要一个使者，就把你的185000人就把你解决了。阿们。你有感受到神的伟大吗？真的是想到说，神就用一个使者，一个就够了，一个就够了，根本不要万军之耶和华。我想我们这个国家，
罗斯福总统可以透过广播带领全国人民祷告，这是70几年前的事情，其实也没有那么久远。今天我们看到这个国家现在这个处境，是真的是非常的困难。我们已经走到现在刚刚的祷告，或者说我们知道说，我们现在为着同性婚姻在那边争吵。我们现在能够在学校、在公开场合祷告都有问题，已经走到这个地步。我想，我们真的是需要为这个国家祷告，为这个领袖祷告，盼望我们这个国家，我们能够还像以前这样子，我们的领袖可以这样子带着全国的人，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带领我们，向神祷告，带领这个国家。我们真的是为这个国家祷告。好，我们再接下来回到我们这个，我们不要再走太远了，回到我们这个在困难当中、在困境当中的这个题目。这里呢，主耶稣也给我们这样的教导：当我们面对苦难的时候，主耶稣给我们的勉励是说：我将这些事告诉你们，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。在世上你们有苦难，但你们可以放心，我已经胜了世界。对不起，好，这里这个放心放心是有勇气、受激励的意思，它是一个命令式的。所以，如果我们再回到我刚刚讲的，这里有一个 speech act， 就是有口气的。圣经写在这个纸上是平面，但是我们在读的时候，它有它的口气。这个口气，如果说你加上这个口气，我们在读这句话的时候，它不是说你们可以放心啦，我已经胜了世界，放心啦，不是这样子哦。如果你加上这个口气的话，它是说你们可以放心，我已经胜了世界。那我们来想想看，当我们读圣经，你把这样子的口气读出来的时候，会不会带有更大的能力？你们放心，我已经胜了世界。我觉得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啊，常常就是可以把它讲出来，把它读出来，这可以给我们就是从神的话里面得到这样的激励。我们在楼上了，在楼下了，或者在家里看了，我们都可以在家里看的，旁边没有人，你真的可以练习。你们放心，你们放心，我已经胜了世界了。这一句话这样讲的时候，绝对强过说啊，你放心啦，我已经胜了世界了。OK。好，其实我觉得如果今天我们从头到尾都没有学到什么，都忘记了，我觉得我觉得记得这一句话也蛮管用的。对我来讲很管用，你们放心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二点，就是敏锐于神的方式。当大卫在求问神之后，圣经记的说，神就跟他说，多追得上，多救得回来。奇怪，神没有跟他讲说要去哪里找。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当时的对话是这样。那 anyway， 就是神就说都追得上，救得回来。那大卫还不知道要去哪里找，所以这里圣经记载说，接着说这400个人在田野遇见一个埃及人，就带他到大卫的面前，就给他饼吃，给他水喝，又给他一块无花果饼，2个葡萄饼，他吃的就精神复原，因为他3日3夜没有吃饼，没有喝水。我们记住这样子的情况这样的顺序，他就给他吃的，给他喝的。这是一个埃及人，一个在亚玛力人当奴仆的一个小人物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，接下来发生什么事情。当他给他吃了以后，给他喝了以后，他说
他们就问他说，然后这个人就说：“我是埃及少年人，是亚玛力人的奴仆。”那大卫就问他说：“你肯领我们到敌军那里，肯不肯？”他回答说：“我要向指着，你要向我指着神起誓，不杀我，也不将我交在我主人手里，我就领你到敌军那里去。”哗啦哒啦就找到了他的线索，这个人可以帮助他。所以如果我们记住这个顺序很重要，大卫先给这个少年人，这个小小的人物，给他吃的，给他喝了，他才得到这个线索。我们先来看大卫给他什么？大卫给他无花果饼跟葡萄饼，这在当时是珍贵的滋补的食品，所以说是他给他的是好东西，不是给他一块bagel而已，他给的是好东西。所以当时候我们记得在亚比亚该也送过这样的食品给大卫。所以看到这里的关键就是有一个很大的大卫，我们记得哦，大卫当时他是在焦头烂额，自己非常的困难的当中，他在急难的当中，对最微小的人物他也不忽略，他用最好的来帮助他，他不是随随便就打发他走啊，这是给他一点吃的，让他走吧。No， 这个是大卫所表现的。他在急难中还能够用这样子最好的来帮助人，这是大卫所表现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保罗的方式。保罗的方式，他们就在那边唱歌，就唱着，结果忽然地就大震动，甚至监牢的地基都摇动了，监门立刻全开，众囚犯的锁链也都松开了。这神所用的方式，神给保罗在唱着诗歌以后，神用地大震动的方式给保罗。好，接下来看保罗怎么样用这个机会，这很重要。保罗怎么样使用这样子神给他的机会？这时候地大震动以后，禁足一醒，看见监门都开了，以为囚犯已经逃走了，就拔刀要自杀。保罗大声呼叫说：“不要伤害自己，我们都在这里。”拢也在家里，拢没走。禁足就叫人拿灯来，就跳进去，战战兢兢的伏在保罗希拉面前，就说要领他们出来，说：“两位先生，我们要怎么行才可以得救？”这里很大的一个重要的重点说，我们都在这里。我们大部分所听到的就是不是监狱暴动，就是犯人逃狱，但是这里竟然是说我们都在这里，没有一个人跑，这真的是很奇妙的事情。我在想，我其实在想说，或许会不会说，就是这个监狱布道的功效，这个唱几首歌以后，这些犯人或者是同学的听一听以后，他们都悔改了，就决志悔改了，就也不逃了，也不跑了。或者是说，也有可能说，他们就看到保罗希拉这么厉害，这么伟大，唱以后地震动了以后，这些黑道弟兄就把保罗当成他们新的老大了。那老大没有跑，那当然这些小弟通通都没跑。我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不过再想一想也很有趣，都没有跑，我们都在这里。所以我们这里看到，就如同大卫一样保罗在急难中，他也为这个微小的禁主着想。这是一个很重要的，我想到就是一个品格的塑造一个 integrity， 就是
一个人能够在人前人后，或者是说不管是面对的大人物或小人物，我都能够用一样的态度来关心他们，来对待他们，来为他们设想。想想，如果保罗跟希拉这时候他们就跑了，接下来要带这些信主的事情，也就没有这个机会了。其实，如果说我们认真的想想，保罗、希拉真的在这个情况逃走，其实也不是那么也不为过，因为他也是被冤枉的，被冤枉抓进去的，对不对？但是保罗这里所做的，他也可以说是 extra mile， 我不跑，我跑了这个禁足就没命，这个禁足怎么办？所以这是真的是表现出了保罗的这个 integrity 的这个美妙。我 quote 一句 Warren Buffett 他所讲的一句话他说当我在 interview 要 hire 一个人的时候我很注重的就是3件事情，就是 integrity、intelligence 跟 energy。他说要这个人呢要有这前后一致，就是要纯全，要 integrity。这个人呢要很聪明，也精力充沛。他说我看这样子的 quality 在这个人的里面。那他说，如果一个人如果没有 integrity，if you don't have the first one，the other two will kill you。如果你没有 integrity 你光是很聪明、精力充沛那你就大麻烦了。这个人你一定控制不了。当你的属下，当你帮你做事你就大麻烦了。这个是Warren Buffett我 quote 他的一句话，我觉得很有意思。在诗篇第25篇这里讲到说，愿纯全正直保守我，因为我等候你。这个纯全在英文呢翻译是 integrity 跟 upright。愿这个 integrity 跟 upright 保守我，让我可以，因为我等候神。接下来我们来进入到我们的第3点，就是在暴风之后，我们怎么样来回应神？那对大卫呢？当然，这个故事的发展就是说，大卫就带着他的人马，借着这个埃及少年呢，他们就找到了亚玛力人，然后呢，并且把这些亚玛力人通通杀死。然后呢，就如神所应许的，把所有人通通夺回来，把所有的财物也都夺回来了。那事情就是说，当初他带了400个人，又带了600个人，可是呢，其中有400个人呢已经走不动了，他没办法勉强他们，没办法去打仗，所以呢，就另外的400人就带着这400人就去继续追。那这400人追上以后呢，他们结果就400人帮助大卫呢，结果把这些财物都拿回来，然后人都救回来。结果这400人就说，那200个没有来打仗的他们不能分，没有他们的份。可是大卫这里说，弟兄们啊，耶和华所赐给我们的，不可以不分给他们，因为他保佑我们将那攻击我们的敌军交在我们手里，上阵的得多少，看守器具的也要得多少，应当大家均分。那大卫就定此为以色列的律律典章，从那时候直到如今。所以这里看到大卫他体谅、那宽容一个恩慈的心胸去对待别人，然后呢，他也晓得说他怎么样在成功之后跟人分享，这是大卫的也是一个很好的美德
大卫其实在其他的许多的地方，一切的故事，我们也看到大卫的这个非常好的特性，他的宽大的心胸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看保罗，保罗怎么做呢？这里记载说，他们就把主的道讲给他和他全家的人听。当夜，就在那时候，禁足把他们带去洗他们的伤。他和属乎他的人立时都受了洗。二人出了监牢，往李迪亚家里去，见了弟兄们，就劝慰他们一番，就离开了。保罗在这里的回应，他这样子回应，我们看到就是说，第一个，保罗得到一个传福音的机会，能够带领这个禁主全家都来受洗。然后另外一件事我们可以注意到，就是当保罗出了监狱以后，他还记得要回到吕底亚家，回到那里，他带他们受洗的这一家，去安慰劝勉他们一番。被关的是他还记得说回去那里安慰他们。这是我们看到在保罗所做到的他这样子的回应。哥林多后书这里也提到说，我们在一切的患难中，神安慰我们，使我们可以用神所赐的安慰去安慰那些遭各样患难的人。最后这一幅画，我们来看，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清楚？这幅就是最后这个画廊他选的这一幅画，代表平安的这一幅画，就是在一个川流的很湍急的流水当中，你看中间下面有一只鸟，有没有看得到吗？有一只鸟，它有一个鸟巢，就在一个湍急的水流当中，在一个岩石下面安静的，它在它的巢里面，在风暴当中，它在那里平平安安的，在它的鸟巢的下面享受它的平安。这是在风暴当中的 peace， 这是得奖的这一幅代表平安的画。耶稣最后，我很喜欢耶稣的这一句，他在死而复活以后，在约翰福音，他回到门徒当中，他向门徒所说的一句话：愿你们平安 ，Peace be with you。我很喜欢这句话，愿你们平安。神在这里，愿神也在这里跟我们每一个人讲，愿你们平安。最后就是我们今天在 review 我们今天所讲到的，第一个，我们要常常在神的面前跟神建立一个这样子的关系。我们不管是什么时候，我们都可以在危急当中，在迅速的做出最正确的决定。然后呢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在人生的任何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要从最小的事情、最小的人物，我们都要注意。第三个就是我们要怎么样来回应神，将最后最重要的是把荣耀归给神。最后一个行动，我们每周或者说今天最好的机会，我们至少与一个我们比较平常很少接触的一个人，我们跟他谈话。谢谢主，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父神，我们感谢你今天给我们这样的时间。主，从大卫保罗的身上，我们真的是学到很宝贵的功课。主，我们也要为我们的国家祷告。主，我们刚刚说，主了，真的是这个国家已经在很多的事情上偏离了主你的带领。我们恳求你给我们的领袖，给这个国家能够回到敬畏你的身上，能够再一次的敬畏你。
盼望我们的国家的领袖，我们能够一起的再回到神的面前，向你祈求，求神的带领。因为我们知道万军之耶和华，主你的无比的能力。主，谢谢你，祷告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谢谢。